干净，擦干净一点。知道了。哎，擦干净一点。那两个贴贴来，你慢慢来哈。啊。小丽，你搁贴住，你看着点，别贴歪了哈。放心吧，我年年贴，贴不歪。那你贴吧，我那包严实些，咱不能再发。知道了。嗯，这结实一点，多挂点面糊。好吧，妹妹，我擦干净了。好了，哥哥，来，我递给你，在这边上嘞。这是哪一面的？这是这一面的。快点，快点！小丽，还等呀？呀，那天叫俺吓一跳。快，妹妹，再换一张。家里平安那是啥钱象啊，涛子？那钱象啊，东东，那你都不认识吗？你知道下联是啥知道不知道？下一个你都没开始贴嘞，我哪知道呀？就是嘞，给你贴啥？嘿嘿，这个是新春如意迎富贵，贴上吧，哥哥。贴啥？你不来，我看没贴歪了。行，再往上一点，要不然他俩不齐。往上一点呗，滚。这才算正好，哥哥，还有横批嘞。横批是啥？横批是福满人间。哎，好，我贴上。这新春对联我也会。东东，你真会吗？那你也对一个。那当然会了。爆竹声中一岁除，胖子你接。野火烧不尽，春风吹又生。不对，胖子，这个应该是。东风送暖入屠苏，对不对，东东？我也不知道。聪明是家和万事兴。我再给你出一个，辞旧迎新，牛年到，那啥，接吧。牛气冲天，牛牛牛。不对，是一牛五牛，大家牛。那我给你们再来个横批吧，一牛冲天，管不？不对，应该是大牛冲天。再给大家拜个年吧。牛气冲天，在新的一年里祝福大家都能考100分哦，祝大家在新的一年里开开心心快快乐乐，好吃的吃不完，好玩的玩不够，祝大家在新的一年心想事成，万事如意，祝大家